家有没有发现，有些人呢脸保养的非常好，但是只要一抬头，几道像年轮一样的颈纹，立刻就把这人的真实年龄给亮出来了。最近呢，也经常有朋友来信问说，能不能讲讲这个颈纹？市场上各种各样的昂贵的颈霜，是不是智商税呢？有没有用呢？那美容仪和各种医美的手段又有哪些对颈纹是有效的呢？今天这期视频，我总结了不同类型的颈纹，帮你判断哪些我们可以使用保养品来淡化，哪些我们必须要借助医美手段，而哪些我们应该学会和它和解。OK， 今天我们就来聊聊颈纹。颈纹，我们从形态上来看的话，它分为横向颈纹和纵向颈纹两种形态。横向颈纹的话，年轻人就会有，很容易出现；而纵向颈纹全是衰老型颈纹，基本上呢可以说是中老年人的专属。我们下面呢就进入正题，先讲讲横向颈纹。横向颈纹，我们按照改善的难易程度，从比较好改善的到比较难改善的这个顺序来讲，分别从它们的表现形式、产生原因，讲讲是用什么方式、什么产品可以改善它们。第一种最容易改善的姿势型颈纹，这种呢就有点像我们脸上的那种表情纹。表情纹呢，就是你笑它就有，你没表情它就没有。那姿势型的颈纹也是，你低头拧脖子它就有，呆着不动挺拔的它就没有。造成它的原因就是颈部皮肤的反复折叠。其实呢，产生这种颈纹的时候，大部分时候你的这个颈部的皮肤的紧致度整体来说还是可以的，并没有松垮。只是因为你总低头、总拧脖子这种姿势来造成的折叠产生的颈纹。这个阶段的颈纹的改善方式，其实就不是说抹什么保养品或者靠什么医美，而是要去努力的减少折叠。说到这儿呢，我就不得不说说这个网上各种各样的这个生活神器，比如说各种各样的手机支架、笔记本电脑支架，就是让你不要总低头看手机、低头看电脑，而这样做对减少姿势型颈纹是很有帮助的。在网上呢，我还见过那种在脖子上卡一个套，甚至高度还可以调的脖圈。怎么说呢？从原理上来讲，这种确实它是有帮助的，但是非常不好坚持。因为呢，如果你带这么一个东西去上班、去上学，有点社死不说，它要真是有什么急事，你真得低头的时候，你还得现去拆它，真是挺麻烦的。所以我建议呢，大家还是去选购那些比较容易坚持的、实用的，比如说像手机支架、电脑支架，或者那种能站着办公的台式机的电脑的这个整体的这架子。总之呢，就是让你的视线跟你要看的这个屏幕是平行的，你不需要去低头，你自然就减少这个颈部皮肤的折叠了。还有一个很重要的物件就是枕头。其实大家有没有注意，有的时候你睡觉，它枕头因为比较高，所以你的姿势其实是类似于低头的这样的一个姿势。而我们睡觉的时候，至少也是6到8个小时起，这么长时间保持一个低头的姿势，其实对你的颈纹是非常的不利的。所以呢，我们就要选购那种带有人体工学角度的枕头。总之呢，是能把脖子托起来，让你的这个头的这个曲线是平的，不需要去低头。这种类型的枕头对于姿势型颈纹的淡化来说是很有帮助的。当然了，除了尽量去减少折叠以外，我们同时还要去增加颈部皮肤的弹性。这个原理呢，就像是孕妇会使用乳木果油来预防妊娠纹一样，它就是通过增加皮肤的这个弹性，让它的在拉伸的时候可以保持这个回弹的力度而不断裂，来预防比较深的这种纹路的产生。放到我们的脖子也是一样，我们可以通过用保湿修护类型的面霜来保持这块皮肤的这个弹性，来预防它发生比较深的颈纹的可能。那么可以去软化颈部皮肤、提高弹性的面霜呢，比如说像 ACO 的尿素霜像它的 Canoderm 或者 Miniderm。这些类型的这个面霜和身体乳，对于预防姿势型颈纹都是有帮助的。
下面我们说第2种就是干燥型颈纹。这种类型的颈纹呢，一般比较细，而且不是那种一出现完整一整根儿的，而是一片就好几根很细的纹在一起的这种形式。它呢更容易出现在颈部皮肤比较干燥的区域，而且越干燥的地方就越多。比如说呢，像脖子的侧面或者这个位置，都是比较容易出现干燥型颈纹的这个区域。而且有的人呢，还会同时伴有脱屑或者是爆皮等等现象。这种颈纹产生的原因，就是我们颈部的皮肤开始进入衰老阶段，代谢变慢的特征。因为我们颈部的皮肤呢，本来呢是缺少皮脂腺的，所以当它代谢水平开始下降的时候，皮肤就更容易干燥。皮肤越干燥，它就越敏感，越敏感它就衰老的越快。这种类型的颈纹的保养方式，就是以用保养品为主。我们可以多使用像含有角鲨烷、白池花籽油、神经酰胺这类成分修护保湿的面霜，或者是身体乳来进行保湿、滋润、修护这一块的皮肤。其实呢，这种类型的颈纹，大部分的修护面霜都可以满足它的需求，不用特地去买非常昂贵的颈霜。比如说像最像的多肽面霜、馥蕾诗古源面霜、雅诗兰黛的胶原霜、修丽可242面霜、阿玛尼的黑曜石面霜、宝拉甄选多肽霜、Reflexnix 抗老面霜等等。如果预算有限，施乐肤子标的那个多肽霜也是可以的。可以买到大陆地区的产品的话，优诗颜的黑引力面霜和新出的 PDRN 面霜，珀莱雅原力面霜 Mix 的第2版绷带霜，言之有物的玻色因黑白面霜都是可以用的。甚至说呢，有些眼霜其实对颈部也是适合的，比如说像欧莱雅的紫熨斗眼霜、雅诗兰黛的白金眼霜，还有羽西的鎏金眼霜。如果你家里正好有这些眼霜的话，我们就可以顺便抹在脖子上来淡一淡颈纹。这里要特别注意的是，因为出现干燥型颈纹，预示着我们脖子上的皮肤已经进入到衰老的初级阶段了，所以此时我们一定要去避免刺激性的产品，比如说像去角质的或者是酸类的产品，而且呢，一定要注意好做好防晒。第3种颈纹就是不光我们颈部的表皮开始发生变化，甚至表皮下面的脂肪层也开始发生变化的时候而产生的脂肪型颈纹。这种的特点呢，就是它每条颈纹之间你都能看到明显的脂肪的膨起，就是一圈一圈像游泳圈一样。这种颈纹发生的原因，大部分是因为体内的这个代谢水平发生变化了，或者发胖了、代谢变慢了等等，让体内的脂肪大量的堆积的时候产生的。虽然有些年轻人也会因为超重或者疾病而产生脂肪型颈纹，但是更多见的还是随着年龄的增加产生的这个代谢降低，体内的脂肪淤积而产生这种类型的脂肪型颈纹。其实我本人呢就有这种类型的颈纹，当时呢因为生育母乳喂养的这个影响，我呢为了保持母乳喂养，就过量的摄入蛋白质，因此呢就发胖了。发胖了之后呢，这个脂肪型的颈纹呢就膨出来了。虽然我后来进行减重、科学饮食，体重的这个数字是降下来了，但是当时产生的脂肪型颈纹痕迹还是一直留下来了。这是因为我们颈部的脂肪垫它是由筋膜包裹、有张力的这样撑开的这么一个状态。当我们体内的脂肪变多，那我们的皮肤和筋膜就会长期的处在一个过度张开的这个状态。此时呢，筋膜的这个张力其实已经被重新塑造了，而我们皮肤的胶原蛋白的支撑的排列也重新排列了。这就造成了，即使后来我们减重减下来了，它的这个回弹能力也会受到影响，它会丧失一定的回弹能力，所以这个脂肪型的颈纹会留在我们的皮肤上。那想让这种类型的颈纹不要出现，关键的就是科学饮食，保持住体重，别胖。那如果已经出现了，该怎么办呢？首先呢，我们要做的还是把体脂水平尽量的降到正常水平。因为只要你的这个皮下脂肪还是这么多，还是这个量，你不管用什么产品，它都不可能去掉这个脂肪型的颈纹。但是这里头要注意一点，就是在减重的过程中，这个速度一定要控制好。
如果减重的速度过快，这个效果就跟你直接抽脂似的，它没有给这个皮肤和筋膜层一个适应的时间，它就像是突然被泄气了的气球，那这个纹路是不可能自己回弹回来的。同时呢，如果我们借助科学减重，体脂恢复到一个正常的比例的时候，但是还有这样的纹路，怎么办呢？有一个很好的医美手段叫做嗨体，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用它了。嗨体呢是一种用于真皮层注射的第3类医疗器械，它呢是通过向颈部皮肤来补充非交联性的玻尿酸来进行填充颈纹的这么一个动作。为什么会用非交联性的玻尿酸？这块多说一句，它跟注射到脸上的玻尿酸不同的是，非交联型的玻尿酸它不是一个硬块，它是流动型的，所以就特别适合像颈部这种皮肤比较薄，然后需要的填充的这个细纹比较细、比较浅的这种情况。但是这块提示一下，我们一定不能自己随便找一个机构就去打这个嗨体针，而是一定要找到正规医院，找到医生去给你建议你的疗程应该怎么做。因为嗨体毕竟是3类医疗器械，它是注射型的，是植入型的，必须要在专业医生的建议下遵医嘱进行。如果说脂肪性颈纹是因为撑大了回不去了，那下面我们要说的这种就纯粹是因为皮肤的各种支撑物质流失而造成的，也是让我们大家特别头疼的，就是衰老性颈纹。这种类型呢，多表现为那种横向的、多层的、非常完整的而且明显的纹路。当然了，衰老型颈纹它也分为2个阶段，一个是浅层阶段，一个是深层阶段。第一个阶段就是浅层阶段，这个时候呢，你虽然已经可以看到很明显的横的这种衰老型的颈纹了，但是此时你的脖子整体它还没有松垮塌陷，而且只有横向的没有纵向的时候，这个就属于是处在一个皮肤和肌肉层的这样的一个阶段。那在这个阶段是有很多保养品适合这个阶段的颈纹的，典型的呢就是像含 A 醇、多肽、胶原蛋白等等抗老成分的这一类的抗老的保养品。但是要注意一点，就是我们颈部的皮肤呢，因为它会更薄、更干、更敏感一些，所以我们尽量去避免高浓度的 A 醇或者 A 酸，而是要尽量选用那种滋润度比较好，而且含量呢不高的 A 醇产品。比如说我们之前就给大家推荐过的，像伊丽莎白雅顿的粉胶、穆拉德的 A 醇精华或者面霜、朵梵小珍珠 A 胶。预算有限呢，可以选 The Ordinary 的 HPR 精华。那这个阶段除了使用抗老类型的保养品以外，我们还可以使用美容仪来帮助这类型的颈纹淡化，像包含射频、包含微电流、包含聚焦超声和近红外光这种类型的美容仪都是适合的。详细选择可以看我们上一期的美容仪盘点攻略。不过这里面呢要特别提示一下，一定要避开脖子正中间的这个甲状腺区域。我们在脖子的两侧或者斜后方使用，这个是比较安全的变美区域。那保养品和医美手段都用上，觉得改善还不够明显的话，我们也可以借助刚才说的一个医美手段，就是打嗨体来淡化衰老型的颈纹。不过这块呢要注意一点，就是我刚才说的，不管是保养品、美容仪还是嗨体医美，它都是针对于衰老型颈纹的浅层阶段的。那如果你已经进入到了第2个阶段，也就是深层阶段，当你出现了颈部皮肤整体垮掉，而且出现了大量的纵向颈纹的时候，这些手段就都不管用了。因为此时已经不是单纯的皮肤的问题，而是你整个的肌肉层、筋膜层这些深层结构，它整体的牵引性都变弱了，那受到重力的影响，它整体就垮掉了。那怎么判断我到底是处在浅层阶段还是深层阶段呢？我有一个非常简单的方法，我跟大家说一说。这个方法呢，就是你可以找一个镜子，然后呢对着镜子把脖子伸直。如果你伸直，你的这些纹路它就明显的变浅了的话，说明你还是处在衰老型颈纹的第1阶段，就是浅层阶段。如果你都把它伸直了，它还是非常清晰，看得该多深有多深，那它就已经进入到了深层阶段。那这个时候，其实我们要学会优雅的与它和解，因为不管是保养品、美容仪还是医美，此时它的这个收益都不大了。
说到这儿呢，就正好可以引出我们刚才说的第2种类型状态的颈纹，也就是纵向颈纹。这类纹路呢，它就不是皮肤折叠出来的了，也不是因为撑开了回不去的这种情况，而是因为颈阔肌向下牵拉，整体都塌下来了。如果颈纹已经到了这个程度，其实各种各样的手段，它的收益已经不大。再想逆天改命，那其实它的代价就比较大了。虽然呢可以用拉皮手术去对它进行改善，但是拉皮手术它产生的副作用风险也很大，你可能因此收获了一个时时刻刻都在敏感的脖子，时时刻刻都很红，都很难受。我个人建议就是我们保持它的舒适、软化、保湿、修护就可以了。然后呢，优雅的接受岁月的痕迹才是最自然的方式。好，最后我们来回顾一下本期的知识点。简单来说，颈纹按照方向分为横向颈纹和纵向颈纹2种类型。横向颈纹按照深度又分为4种类型。第1种类型的关键词就是姿势，姿势不对就出颈纹了。解决方案就是别低头。第2种类型的关键词就是干燥，解决方案就是保湿、滋润和软化。第3种类型的关键词就是胖了，解决方案就是减重、保持体脂率。第4种类型的关键词就是抗老，解决方案就是抗老的保养品、抗老的美容仪和抗老的医美手段。最后1种类型就是深层衰老型和纵向颈纹，解决方案就是尊重客观规律，不建议逆天改命了。好，讲到这儿，其实几种类型的颈纹和它的解决方案就都说完了。但是呢，我还想多说一句大实话，市面上的这些颈纹产品，它没有绝对的神药，也没有绝对的智商税。到底有没有效，其实不在这个产品贵不贵，而是在于你用的对不对。只有把正确的手段匹配到相应类型的颈纹上，你才能真正的看到效果，你才没有白花钱。OK， 今天关于颈纹的专题内容就到这儿了。如果你觉得我说的对你有帮助，欢迎点赞、订阅、加入我。